这一次我们又到哪里玩呢？新竹县尖石乡童话森林露营区，海拔高度850公尺，能够在山中感受到凉爽，同时又能在9月的天气让孩子们玩水。舒服的天气搭配现场充满游乐设施，孩子们在这3天2夜的露营充满回忆，已经预约下次再来访问咯。如果你喜欢露营，热爱露营，欢迎跟着我一起享龄生活，一起体验餐风露宿。微微爱旅游也欢迎您，我们有一个露营社团跟一个拖车社团，可以同时满足所有露营形态。别害羞，一起跟我们玩吧！带着孩子们一起享受露营生活，大人们也能在露营中放松，享受快意生活，忘掉长日辛苦。欢迎订阅、点赞、留言鼓励、分享。各位好，欢迎收看《享龄生活》。我们今天又来露营了，我们来到位于新竹县尖石乡的童话森林露营区。那我们这一次啊是单飞露营，这个月已经露营第4次了。那这一次我们还是一样住免搭帐民宿区。那这个营区呢，有非常多小朋友可以玩的游乐设施。那最特别的就是滑水道，还有滑绳，还有滑草、溜滑梯、沙坑这几个游乐设施。那进营区前的最上层这一层是空中城堡，它的车子可以直接停在旁边，也是在车道旁边。这边可以搭设3帐。那它的周围用很可爱的铅笔把它围起来。这上面比较特别的是，它不能打钉，所以只能用现场提供的护砖做拉绳的动作。首先进入园区，就是这个园区最富有特色的滑水道。那滑水道呢，会在中午跟下午进行开放，没有开放的时候会用拉绳把它拉住，所以只能在下面玩水，不能进行滑水道的动作。接着往右边走下来，这边会是营本部，就是童话森林非常有特色的建筑物。那这个建筑物呢，旁边是城堡区。城堡区呢，这边的前面跟右侧都是可以搭设的，它可以搭设成一个 L 型的形状。那接着看到这一区呢，就是免搭帐的货柜屋，总共有4间。那4间的颜色分别为蓝色，然后绿色、黄色、紫色。在旁边这边会有一个厨房，这个厨房是民宿区共用。那我们打开，它里面有简易的厨房设施跟一个冰箱，冰箱就是有冷冻冷藏，还有洗脱衣机跟一台饮水机。在免搭帐的旁边，这边有一个鱼池，营本部会提供喂鱼的饲料，那请酌量喂给池中的经理。现在 Jimmy 跟 Timmy 在早晨喂鱼。猫饲料，你拿一个猫饲料，就是猫的饲料。里面有很多鲤鱼哦，很好玩哦。就在免搭帐的厕所的旁边有一个鱼池。Jimmy。然后我拿了猫饲料喂它们。你要不要听听看你在说什么？真的，他们真的会吃，我都有看到。这样合理吗？民宿专用的厕所总共有2间，那这边在入住之前，他会把门锁住。那在中午之前会再进行一次打扫。
这是目前的状况，这就跟家庭的卫浴是一样的，没有干湿分离，里面有提供沐浴乳跟洗发精，还有卫生纸。经过营本部就会到滑草区。你丢哦哇，精彩的一幕！现在居民准备出发，他跟大人 PK。滑草区的前方就是滑绳区。我们现在在玩滑索，那爸爸你看，你拍，推不过去。我卡机啊！居民跟吉米两个在合作，一起在把滑绳推回去。现在换小姐姐，这个是国一的小姐姐。不是小姐姐，是大姐姐了。啊，等一下看。好玩。来啊！接着溜过去之后，就要辛苦的再往回拉。好重那边。写作的废话到底。干嘛？哎呦！哎，等一下，我40几公斤哎。再换居米上场了，居米加油 ，Hurry up！ 有点上不去。为什么这么逊？你拉踩了哦，快一点加油，Go！ 起飞！居米要撞到树了，为什么每次都要多打击？因为他要跟他打招呼啊。接着这一区是位于营区的中层，那营区的中层这边呢，在滑水道的另一侧。这边在满帐的时候可以搭设7个营位，那目前是满帐的状态。那我这是从另外一侧的拍摄。接着就是这个营区的最下一层，那这边可以搭设的是5帐，那目前也是满帐的状况。它的正对面就是这个营区的打仗区的卫浴跟饮水、冰箱的设备。那在最下层这一层有一个沙坑，不过因为昨天下雨，沙全部都变成沙块，所以都不会有小朋友在里面玩。那如果沙子是干的状态之下，这边小朋友也可以在这边玩沙。沿着最下区的中央走道往上走，就是这个营区的卫浴设施，还有饮水机跟冷冻冷藏的冰箱。那这边比较特别的是，它的卫浴是类似流动厕所，不过其实它里面呢也是有干湿分离，它的打扫也非常干净。对于这个营区的使用来讲，这么多间的间数是非常足够的。那使用上也不会有太脏的问题，这边的打扫频率算是都蛮频繁的，在进行打扫。接着中央走道往上走，这边就会看到滑水道的另外一侧，跟另外一区的营位搭设。现在换小朋友上场，加油！在这边超冷的，很刺激。我在这边接受惩罚，每一个下来的小朋友都喷着我一身，超爽的。
我在下面被喷。好一点，好一点，现在小朋友在玩惩罚游戏，站在下面，这是另类的玩法。下去了。现在我要出发了，快点，准备好。就是这么刺激。这个是昨天认识的朋友，他带着啤酒滑，他的啤酒越来越大罐，越来越淡，因为里面已经加满水了。虽然现在已经不是夏天了，可是还是一样很好玩。好，上来不要害怕。越滑。爸爸。现在居民还是不敢溜，抗拒。我会把这个放上影片，让大家笑一下。这个就是居民不敢溜，不敢溜的居民，哈哈，经过的小朋友都笑他一顿。居民，请下来。现在居民在被嘲笑了，我已经又示范一次，他还是不敢下来。我要帮居民拍啊！现在小朋友们在示范给居民看慢速玩法。慢慢的这样，然后这边两只脚，我要帮居民拍啊！两只脚先慢慢的，然后手要扶着。现在他们在滑水道开同学会。3个人很慢很慢的往下走。我们给你加油了。这个是滑水道上的同学会。夜晚时光开始。现在小朋友要开始没有我在上。表演了。现在 Timmy 也要乱入跳舞了。Jimmy 及 Timmy 群魔乱舞。谢谢这2位可爱的国艺美眉协助本次拍摄。
多了一圈年轮，就好像门口小树。那是阳光的折射，让它露出心碎角度。我没有按图索骥，可是好像找到宝物。时间的催促把我赶着，不停加快脚步，做什么都不容易。其实我知道的，记忆中妈妈的年轻都慢慢失效了。